3月21日，就在世界睡眠日这一天，一则打鼾男子为不影响妻子睡眠动手术的新闻冲上了热搜。武汉的张明因为长达6年的严重打鼾，最高音量能达到60分贝，这相当于一台家用空调室外机的轰鸣声，最终选择了走进手术室。没想到，这一刀切开的不仅是堵塞的呼吸道，更是戳中了无数家庭深夜里的隐痛。张明和妻子李丽的睡眠战争已经持续多年。李丽描述，丈夫只要入睡后5到10分钟，鼾声就像定时的闹钟一样准时响起，频率稳定，但音量惊人。最折磨人的还不是这噪音，而是那种不知道下一秒会不会突然断气的焦虑感。每当丈夫的呼吸声加重，李丽的心就会一下子揪起来，完蛋了，又要开始打呼噜了，整个人紧张的根本无法入睡。最多的时候，一晚上要推醒丈夫4、5次，让他换个睡姿。这种互动在很多夫妻的卧室里每天都在上演。其实张明也不是没想过办法，网上那些号称能止鼾的神器，从嘴巴封条到鼻腔扩张器，他几乎买了个遍。总成本虽然不到100元，但全都打了水漂。他也坚持用洗鼻器，试图缓解鼻炎带来的不适，但效果甚微。直到去医院检查，才发现问题远比想象中严重。慢性鼻炎、鼻中隔偏曲、慢性鼻窦炎、鼾症、呼吸道的问题一个接一个。医生告诉他，打鼾不只是吵人，更是身体发出的警报。很多人觉得打鼾是睡得香，但专家告诉我们，这恰恰是气道不通畅的信号。中部战区总医院的邓卫医生解释，打鼾是气流通过狭窄气道时，软腭、悬、痈、垂这些组织振动发出的声音。如果严重到出现呼吸暂停，那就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了。夜间反复缺氧，心脏要超负荷工作，高血压、冠心病、糖尿病的风险都会跟着增加。有数据显示，我国30到69岁人群中，约有 1.76 亿人存在伴发睡眠呼吸暂停的鼾症，成年人睡眠障碍发生率接近 10%到 50%， 而肥胖、抽烟、喝酒、熬夜都是打鼾的强推手。最让人扎心的还不是这组冰冷的数据，而是一份研究揭示的夫妻健康差异。一项针对2498对夫妻的调查显示， 59.2% 的丈夫处于睡眠呼吸暂停高风险状态，而妻子仅为 11.0%。 也就是说，在大多数家庭的卧室里，丈夫是主要的噪音源。更意外的是，丈夫的健康会受到妻子睡眠行为的影响，但妻子的健康却不太受丈夫打鼾的影响。通俗点说，这往往是妻子在默默忍受，丈夫却浑然不觉。正因为这样，张明的选择才显得珍贵。妻子李丽说，她了解过，手术可能无法完全根除打鼾，术前准备繁杂，术后恢复也很痛苦。其实并不是一个典型的选择，丈夫愿意去做是件很勇敢的事。他们家觉得积极解决问题能换来长久的舒适，能让生活质量更高。这种勇敢不是冲锋陷阵，而是愿意为了爱人的一夜安眠去承受身体上的痛苦。我们身边或许也有这样的故事，有的是妻子忍了10几年，最终选择分房睡，有的是丈夫被推醒后不耐烦地翻个身，嘟囔一句那你别听，还有的是像张明这样选择走进医院，从根源上解决问题。张明的手术刀切开的不仅是狭窄的气道，更是一种长期被忽视的亲密关系困境。您发现了吗？很多时候我们习惯了忍受，习惯了把凑合过当成常态，可真正好的婚姻不就是在这些看似琐碎的细节里互相体谅，主动改变吗？您或者您的家人是否也被鼾声困扰过？您会选择分房睡，还是督促对方去检查？来评论区聊聊吧。